先给大家讲一下单兵式的无人机供电接站的使用方法。第一步，先把机载电源的输出端跟飞机连接，然后打开箱，看一下看看有没有插接。 然后另一端与油机连接，插进去，旋一下，确保插紧，然后启动油机。开关在运输途中是关闭的，现在我们要打开它，往上推一推。 然后在开机之前要确保我们的绞盘旋钮是在零档，如果不是零档的话，开机之后会有一个报警。我们来先演示一下不是零档的情况。我们那边绞盘是显示绞盘旋钮未归零报警，然后把绞盘旋到零。 报警自动解除。准备前程进入空气高度，然后长按电缆电源开关有3秒钟，开启电源，这边会有显示当前电压。 然后把飞机上升到。开启绞盘旋钮，调到3档左右，观察电缆是否处于峰值状态。 打开我们的那个散热口，观察飞机电压，确保飞机电压稳定之后，再往上慢慢上升。 我们这个线缆是有出现长度的，现在是已放电缆是95米，当线缆的长度达到95米时，会有一个报警。下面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报警的时候，短按电缆电源按钮解除报警。当出现长度到达100米时，会有20报警。 这时候就不能再飞了。也是短按电缆电源按钮解除报警。这个时候出现长度基本已经达到极限。还有10米。还剩大概10米长度。这个是我们的蓝牙功能，上面所有的数据都可以在蓝牙上面显示，电压、电流、功率都可以看到。 下降的时候，绞盘是自动收线，松开油门，会处于悬停状态，然后上升的时候会自动出现。
解除报警。关闭电源，此时这边显示当前电压的电源关，然后飞机降落。收线，收线没关。落地，快落地之后把手盘旋钮回归到零档。然后飞机降落，先断掉飞机电池电源，然后加挂钩，把我们的电缆与机械电源的连接拔掉。做的是强弱电分离结构，只是电缆上是没有电的，但是绞盘还是可以工作的。然后关闭散热盖，关闭系统开关，把线缆塞到这个出线口。先玩游戏。好了，拔掉220伏的交流输入电，盖上方程盖，然后把空气开关打到下面，关闭装置，然后盖上方程盖。